对啊，做。这里还没人呢。对啊。很多人，你看大家都已经来了。对啊，我们剩出了一个洞。不会不会，应该 OK。借你们用。哦，谢谢。哦，谢谢谢谢。谢谢。够了吗？刚刚下车，下车很冷，动一动就不冷。这个异地真的是。昨天是你在叫吗？是不是你在叫？是吗？就是你。你确定你不要？不吃？我说不要。对，他在抓东西，他想吃昆虫。对啊，这里像我们在抓昆虫。他只想吃昆虫。这个不要，好，你不要吃掉。
找出来偷谁的？今天要用这个蒜香豚肉梅花烧肉，跟这个现成的白饭来做炒饭。好像还可以，有没有这样？很烫。要加还要加什么吗？饭还可以吗？再来一点。漂亮啊！开动，开动！开了，胖。你怎么去我才知道？这是小三买是买的，还不错啊。泡面的味道。吃一碗。它这样的萤火晚会啊。萤火。舒服啊！这种上面。哦，还好吃吗？有啊。有吗？啊，不要，挤这里好不好？啊，我挤这里哦。好了，没了。你这样会怕，你走开。啊，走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你慢慢吃，你慢慢吃。我的木头没吃饭。我们的晚餐是刚刚烤的，还有小番茄、牛筋，然后还有林聪明。开动喽！没酒味啊。果汁。孩子，你在喝什么？孩子，你确定你能喝？现在几度？
现在几度？10度。10度，所以会有这样。10度。今天早餐是阿龙师包子，还有水煮蛋，加咖啡。我要先吃了，你要吃了吗？你要先烙，哼，那你赶快跑。这个湿气真的很重，反潮好严重。没有下雨，可是整个帐篷内外都湿湿的。赶快趁现在有阳光，我们把我们的外帐在这边晒，车子也顺便晒一晒。我们这次住在 F2， 然后我们是住最边边这里。然后 F2 好像有6张还是7张。然后我们这次住的离厕所很近，还有垃圾桶，很方便。谢谢啦，谢谢。感谢你们。好，有服务不周的吗？没有，不会啊，我们已经订好下一次了。我订好下一次了。再吐出来一次吧。屡试不爽。你看这都很湿的。为什么人家都可以这样刷？啊，因为它比较那个啊。等一下哦，你看，深一点点这样可以啊。好。好。